现在在地铁站，待会要从这里先搭到下一站叫 Roma Street， 然后再从罗马街要转公车才可以到 Bernon 的一个车站，有点复杂，但我们就是问了那个店员，就是售票口的店员，他跟我们分享怎么走，然后最后我们才会到 Gold Coast。但如果从布里斯本的机场，应该是可以直接搭火车直达的。所以现在在等车当中。我们刚下了客运 bus， 现在来到这边要转车，我们应该是要去里面改搭火车吧 ，train， 然后到黄金海岸的周围再改搭公车进去。这边也蛮多人的，刚经过那个地方，听说是比较多亚洲人或台湾人住的小镇，所以看到蛮多中文字样。然后都是比较矮房的 house 建筑，天气很舒服哎，这边现在温度大概20上下吧，就是穿一个帽 T 觉得是很舒适的状态，不会到太冷。但你这个干爽的感觉，应该跑马拉松会蛮不错的。现在在搭车要前往黄金海岸的路上，结果我们在车上巧遇了香港跑者们。好，下车了。我们的饭店应该就在这个是算地铁吗？轻轨前面。然后等一下预计先去 check in， 两点就可以 check in 了。黄金海岸的天气其实是蛮凉爽的，我觉得体感温度大概18度吧，就是蛮舒服。但是地板是湿的，刚刚是有下过雨的。希望比赛那天不要下雨，因为天气预报其实比赛那一天是有可能会下雨的，有点担心。我的饭店就在前面这里，这栋。我住这边。打扰了，这几天借住一下。哇哦，看起来蛮棒的。先把行李推进来，房间。哇，一个很大的双人床，然后超级大的电视柜，重点是外面这边，哎呦，小朋友小心哦，外面就是我的房间了。哇，这边就可以看到 Gold Coast 的黄金海岸的沙滩，一整条沿线就在这，前面那几栋好高啊。哦，下面就是我们刚坐的地铁，带大家看一下。哇。Oh shit， 这个高度心脏会抖哎。那边就是 Gold Coast 海滩，然后我们待会要再往下一点点坐到那一区，应该就是领 Expo 报道处的地方。旁边这边都是高楼大厦，好几栋。天气真的很不错，以现在体感目前是两点左右，天气超级凉爽，大概17度吧。其实是穿帽 T 里面短袖还 OK， 但通常早晚啊，今天早上起来没有穿外套有点受不了，所以晚一点可能就会比较冷一点。然后就是海滩旁边，但以这个高楼层来讲，风其实蛮大的，所以还是感觉到如果明天比赛的一开始可能会有点影响。哇，我这边住总共应该是7月5号到7月8号，4个晚上，5、6、7、8，然后其实算蛮贵的。这边是已经算 Gold Coast 这一带应该是比较相对高级一点的饭店，但我想说因为要比赛，所以还是稍微睡好一点。我总共的订房在 Booking 这边是24000元，其实有点贵，就是总共是1099澳币，平均一个晚上应该是6000块左右。但是昨天我其实住青年旅馆，睡得没有很好，而且会有其他人的影响什么的，所以希望这几天睡这边，体能状态啊什么表现可以好一点。好了，我们换个东西，准备去 Expo 报道。现在走在 Gold Coast 的街道，这边的中间呢，就是我们刚刚看的轻轨。然后我刚搭的位置是上一站，就是现在这一栋，就是我的饭店。那我们现在准备往前走，去找我刚刚的台湾伙伴，还有几个香港的跑友，然后跟他们汇合一起去 Expo。
那其实也没有很复杂，因为 Expo 就是在这条轻轨往后走，应该是四五站吧，没有很远。但是住这些区其实算蛮方便，然后这些区应该也算是 Gold Coast 最热闹的一区，所以其实路上超级多人。那今天的天气有点小可惜啊，刚刚看起来天气不错，但现在开始有点微飘雨。但天气预报好像这两天下完雨，礼拜天有机会不会下雨，所以我当然是希望如果可以的话，礼拜天没下雨是最好。报道区这边是办展览的会馆会场，没有想象中这么多人。哦，这边就是亚瑟士的摊位，超级多亚瑟士的鞋。Paris Sky， 这边也有奥运的配色，是 H， 这就是奥运配色。但我自己是比较喜欢第一版的颜色啦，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好看的。Sky H 都有，这边是330澳币，大约乘以20。往下这边就是 Magic Speed 第四代，哇，这个 Magic Speed 整个轻量很多哎，但它肉变好厚，跟上一代看起来有点不太一样。鞋底呢是有一些颗粒的表现，看起来抓地应该好一点，然后一样是有碳板的，但鞋重整个是很轻哎。这边有比较稳定系列，然后缓震系列跟速度类型，速度类型也超级多的。OK， 就决定买这一顶。黄金海马松赛道中的赞助商就是这个品牌，所以可能到时候在赛道中会看到这些果胶。Rock Tape， 满满的肌贴，结果我自己已经带来了，21卷，400块，其实跟台湾价钱差不多哎，20块一卷的话，3卷50。1000三卷，蛮便宜的，3卷1000块。对，泽瑞亮，这是很好找哎。其实我们逛一口也已经逛到差不多一个段落了，然后在前半段比较多的就是大概比赛都会看到的，就是周边的产品啊，运动用到的跑鞋啊，然后主要赞助商亚瑟士，还有这次的补给赞助商都有提供给大家试喝，然后跟大家分享这次比赛可能会用哪一些东西在赛道中出现。那亚瑟士呢，它有推出最新的 Magic Speed 4，也有 Paris Sky H， 其实在现场都可以试穿，但价钱我觉得好像没有到超级便宜啦，就是 Magic Speed 4第三250澳币，然后330块是Paris Sky 跟 Age， 其实跟台湾定价差不多。那后面这一区就有点像台湾的 Expo， 它就是会有很多摊位来做摆摊，然后周边的号码布，然后水袋背包，然后腰带啊、墨镜啊、补给品啊、防磨膏，各种东西都有。但是其实以它的东西来说，跟台湾比起来，就是我觉得大同小异啊，只是它的路线来讲，一样会是顺着路线，然后一直 U 型这样出去，让你每一摊几乎都会逛到，不会像台北买 Expo 可能是一进去就是散掉的状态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规划跟设计也蛮好，让大家就是一直顺着往前的那种感觉。OK， 我们逛完了 Expo 会场，我觉得 Gold Coast 的 Expo 规模来说好像跟台湾不相上下啦，差不多，但是它的动线安排其实是比较棒的。在一开始进去的时候，没有等太久的时间就有领到号码布，但我不确定它的比赛人数跟台北马相比会不会落差很大，但他们的速度其实是蛮快的。马拉松的 Expo 来讲，上次去见识到伦敦马拉松的会场之后，就觉得还可以接受啦， Gold Coast 不错，跟台湾差不多。但接下来我们就因为有点乌龙一场，发现我的号码布竟然是在饭店，所以等一下我会回到饭店去找这次协助的旅行社来让我领取号码布，然后等一下也会稍微去动一动，让身体跑一下。今天是礼拜五，但天气其实不太好，是有点微下雨，但后面其实有点蓝天呢，看起来还蛮棒的，怎么会下雨？希望礼拜天的时候不要下雨，天气预报原本礼拜天会下雨的，但我觉得如果下雨跑会有一点点稍微影响，很怕磨到啊、受伤什么的，所以希望不要下雨。等一下我们就去领号码布，然后我们就轻松跑一下。230元，这一双是 Vaporfly 的第三代，330澳币，我来算算看，330澳币，7200元，好像跟台湾差不多哎。没有到特别便宜，
来问问看他阿法山有没有货。阿法山370元，370元除以11，33块，减33，退税后应该是7385。7385比台湾便宜。Hi, I want chocolate one. Is yes. Can I try this one? No. Not sure. Have. I think my... we sold out all the men's size. Oh, that one. 只剩女鞋。不然这双买下来7300，7300块左右台币。台湾现在的代购大概卖8900，可惜了，没有尺寸。我们现在来到的是黄金海岸的，应该算创作者天堂，再往下往南走一点点，然后应该是在大约10到15分钟的车程吧。这边是太平洋商城，就是一个 mall， 然后它里面有吃的啊，有卖的很多衣服。然后我们刚刚去逛了 Nike 跟 Adidas 这边的店，其实以定价来看，好像都稍微比台湾的定价可能高一点点，然后扣完税大概跟台湾的定价差不多，或是便宜100-200块。所以其实以黄金海岸的这个位置的 mall 来说，它的当然它是新品啊，可能价差跟台湾不会差太多，就算你扣税了可能也还好，在台湾的电商平台可能可以买到的费用会更值得你入手。当然这边有阿法山的这个配色，台湾可能是没有的，那他们也卖很好，现在只剩女生的鞋子有尺寸，男生都卖光了，所以蛮可惜的。那明天我可能会去，在比赛后会去看一下 Outlet， 再跟大家分享 Outlet 的费用有没有不太一样的地方。我们在亚瑟士的门市，现在看到它的 Paris 卖330元，跟昨天在 Expo 看到的价钱应该差不多，330。Nova Base 230元，这是 Magic Speed 第四代，太新了，还没有牌子，价钱都差不多。